大家好，我是阿杜，在我背后的墓主呢，就是围着著名的儿皇帝石敬瑭的墓。幽云十六州就是为他割出去的。他为何要认一个比自己小的人当爹，还割土献地，以至于至此四百年间，这中原王朝和北方游牧民族一打仗一打败，就有人骂这石敬瑭是厚颜无耻、是汉奸。石敬瑭呢，是五代十国大将、后唐皇帝李嗣源的重臣和女婿。在李嗣源死了之后，他的儿子李从厚继位，一直李从珂赶走李从厚，自己做了皇帝。但是呢，他对石敬瑭是多多提防，最后石敬瑭忍无可忍，扯旗造反，建立后晋。死后葬于河南洛阳，就是为后晋显灵。这是全国重点文物的一块保护碑，后晋显灵。经过千年，现在在麦哲地只留下一座孤零零的坟冢，其他的地上建筑还有石人石马全都不见。李从珂当皇帝呢，这石敬瑭他也是有功的。在当时他赶走了真皇帝李从厚，这李从厚一路奔波就来投奔他的姐夫石敬瑭。但是落难天子也是天子，还摆出了天子威仪，特别是他下人是对石敬瑭出言不逊。这石敬瑭身边的人呢是非常的愤怒，你都混到了这个地步还摆以前的架子，所以呢就把这些人给杀了。石敬瑭无奈何，眼见如此，也只能把这个皇帝李从厚捆麻捆麻给李从珂交了过去，愿意效忠李从珂。李从珂呢自然是非常高兴，还把石敬瑭封为河东节度使。但是你是遥领河东，河东你就别去了，在洛阳嘛也好相见。但是他在洛阳知道李从珂对他心存猜忌，兵马也不在身边，所以就整天茶不思饭不想，就愁啊愁，把自己给愁病了。当时呢，这石敬瑭的妻子就去找曹太后求情，能不能放石敬瑭回去回家养病。因为呢，这李从珂虽然不是为这曹太后的亲生儿子，但是呢视他如亲生，再加上他看到石敬瑭是这个样子，就像一具会动的骷髅，感觉也活不了几天，就把他放了回去。这一次是放虎归山，但是虽然把他放了回去，依然是把他看作心头大患。这石敬瑭为了麻痹李从珂，也是每天养病，这实际上呢是背地里积攒兵马粮草以备不时之需。再有一次呢，这石敬瑭的妻子去参加李从珂的生日宴，在吃完饭之后他就想着急回去，没有想到这李从珂是醉醺醺的说了一句，这么着急回去难道是想和石敬瑭谋反吗？这公主呢，她毕竟是先帝的亲生闺女，你李从珂不过是一养子，就当众羞辱。所以她回去就把这件事情说给了石敬瑭，石敬瑭就感觉这李从珂对他还是有所猜忌，但是不知道这猜忌到了什么程度。他的部下就给他出了一个点子，你呢是有一个步军总管的职务，你上表把他给辞了，如果李从珂同意，就说明你们之间的矛盾是不可调解，如果不同意，就说明你们之间还有戏。所以呢他就照做。在李从珂接到这个奏表之后，也和他的臣下商量一下，当时的大臣又说呢，这石敬瑭他是必反，只不过是一个时间问题，不如甚至答应这张奏表，拿掉他的职务，不仅如此还让他调方，迅速调方，让他赶紧走。所以呢，这石敬瑭接到这个信息之后，就感觉他们之间是无药可救，他是忍无可忍，我都到了这种地步还在逼我，不如扯旗造反。在这时呢，他就和李从珂干了起来。这李从珂要调集天下兵马来评判，如果是真的调集天下兵马，这石敬瑭还真干不过。在当时五代十国呢，也是沿袭了唐末的藩镇，各个节度使表面听从朝廷制度，但是私底里也是各自为政，沿一个独立的王国。所以呢，这天下兵马并不是真的听从皇帝李从珂，在这时就有人跳了出来，就是为这赵德军、赵延寿、幽州刺史他们负责的人，就说要我评判可以，我儿子也得弄个节度，我需要多少钱多少地盘，如果换做别的皇帝可能就答应了，毕竟现在你要用他。但是这李从珂呢是勃然大怒，就说这负责的人是目无法纪，朝廷用他竟然还想谈条件，所以呢就想顺势把这二人也给灭了。没有想到一个石敬瑭他还没有解决，又把这二赵给逼反了。这二赵也好，石敬瑭也好，他们都知道要想用兵都必须找后台找靠山，他们都不约而同的想到谁呢？辽国。辽国兵强马壮，当时石敬瑭呢是派了一个非常聪明的使者去见辽太宗耶律德光，就说我家主公是被逼起兵，如果出兵相助得了天下，愿有几个好处奉上。这首先呢他就拜耶律德光为义父，
作为他的儿子，如果得了天下，愿意永远称臣。其后呢，就是奉上300,000布匹。最后还有一个重头戏，就是愿意奉上幽云十六州，以至于后来直到朱元璋收复幽云十六州，在这期间一有人打败仗，就骂这个石敬瑭是厚颜无耻。我现在是很想围着他这个墓冢去转一转，还是比较大的一个风土，但是呢是刚下完雨，如果我们走下去会满腿都是泥泞。刚下完大雨，在这里看一下他的墓冢，上面呢是长满了很多的树木和杂草。这幽云十六州呢，它就是为河北、河南还有山西一些北方的城市，如果这个地方被北方民族所控制，他们就会长驱直入，这里是无险可守。这辽太宗呢是特别的高兴，大国出兵，以有道伐无道，理由是特别的充分，还有这价钱开的是特别高。当时赵德军这二赵他们出的是为什么条件呢？他们说愿与和辽太宗约为兄弟。辽太宗一想，你是什么身份要和我约为兄弟，那肯定是认儿子不认兄弟。还有呢，他们给的价钱并不高，这二赵他是绝对不会将这幽云十六州割给辽国的，因为呢这幽云十六州也不在石敬瑭的手上，他是慷他人之慨，你辽国想要这里必须是亲自打下来你才能拥有，这幽州就是在二赵手上，后来有这辽国的帮忙，这石敬瑭是推翻了后唐，自己建立了大晋。所以呢在当时这石敬瑭他不是拿自己的地盘是做交易，是拿别人的地盘做交易。你想想，如果换你，你会怎么做？一面是自己身败兵死，一面是拿别人的地盘做交易。再加上有人说他是汉奸，其实也说不上，他不是为汉族人，他是为沙陀人。这沙陀人呢，他是为突厥的别部，算起来和这辽国还是有亲戚。虽然呢他是认了比自己小的辽太宗耶律德光为爹，但是如果按辈分，这耶律德光呢就比他高了一辈，这认自己比自己高一辈的人做爹，也不能完全算厚颜无耻。当然呢这不是给他洗白，这幽云十六州也确实是从他手上所出去的。没了这幽云十六州，吃亏最多的就是为这宋代，每次和辽国打仗一打败先骂一骂这石敬瑭。后来有了这辽国的出兵相助，他就推翻了后唐，建立了后晋，他就是为后晋的开国皇帝石敬瑭，死后葬于显陵。